症状，下列情况要就医：自我调养。1、患病时要少吃猪痰类的食物，中医认为鱼、蟹、虾和肥肉等荤腥、油腻食物会助湿生痰，引起过敏反应，加重病情。这些食物应减少食用。2、咳嗽伴有发热时，应注意给孩子补充水分，根据不同季节选择白开水、凉茶、白菜汤、米汤、鲜果汁等，同时应注意补充维生素、无机盐及适量的蛋白质，让孩子吃些牛奶、鸡蛋、蔬菜等。3、咳嗽伴有卡血时，可选择含维生素 C 较丰富的橘子、草莓等水果给孩子食用，避免酸味或过浓的果汁和辛辣调料。食物不宜过热，以免诱发卡血。4、咳嗽伴有呼吸急促、寒气时，应选择无刺激性的饮料给孩子喝，如凉开水、米汤等，少饮有含碳酸的饮料，如可乐，以免喘气加重呼吸困难。此时忌食蚕豆、瓜子及花生等，以免呛入气管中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